往里装的时候也要录。我骑车给我脸打上马赛克。马赛克哈，侵犯个人隐私是吧？你要不是先报关注，先报着，哎，报，赶快。到了1.5多星。我来放手上，我看看能不能把我自己转进去。你转进了怪得劲儿，转进了往那一躺，要不干了。小心一点啊！往上走点，先缠一遍，然后再往上套。几次录个30秒都可以。你这给他解释差点木。是吧？对呀。有国外粉丝了，谁？杰瑞。如是。俺俩不认识，不认识的一个外国人。咋认识的？网上加的。通过什么平台？通过那个腾讯 QQ。老外哪玩 QQ 呀？老外也有玩。哎，那个很大。本来想跟他们录点的，他们的光线真差，他们不上相。说明书都放在料兜里，就往里放一压进去。弄出来面上有点烫硬。咣当咣当响，哎，你哦，你怪不得了。兄弟还得压着吧，兄弟，还得压着吧，好走。压着。别太厚了。这是104。那个纸不是的，那发号东南。这不木片，这成这一个了。好。看那脖子上那烫。烫。那要好了嘛？我也拿这个。怎么？别往上打哎！咋往上打嘞？咋回事？给个。啊？这点到点到一会儿，你别急。